遇见建筑艺术，品味生活文化，听见建筑之美。大家好，欢迎收听听见建筑之美的节目，我是 Fiona。 英国的建筑物可以说是相当的精彩哦，值得介绍的也不少。今天在说建筑的部分呢，要来介绍的就是建造完成在17世纪具有巴洛克风格的圣保罗大教堂。它是呢世界著名的宗教圣地，世界第五大教堂，英国的第二大教堂，也是世界第二大圆顶教堂。而且呢，您知道吗，戴安娜王妃还有查理斯王子的婚礼大典就是在这里举行的。那今天呢，在节目当中邀请到东海大学建筑系的知名教授陈格里陈教授来跟我们分享这栋建筑物。欢迎陈教授。您好，各位听众好。首先呢，是不是先请教授跟我们讲一下这栋建筑物的一个历史背景？到英国观光的话，都会去伦敦。去伦敦观光的话，都会去西敏寺，也会去圣保罗大教堂。是，因为它在全世界的新闻上面是一个重点。所以观光人很多，因此大家都有兴趣了解这样一个很特别的教堂。是是是。那像是这位建筑师哦，克里斯多福雷恩爵士哦，您是不是也跟我们介绍一下他的设计风格，还有他的一些小故事呢？好，那介绍 Crystal Rain 这个我们称为伦爵士啊，这位一个建筑师之前，我先说明一下这个教堂的一个大概的历史。嗯哼哼。在英国来说的话，圣保罗教堂非常特别。嗯，它跟大家所熟悉的西敏寺不太一样。嗯，西敏寺最特别的地方，它是一个修院式的教堂，修院它是一个修道院所附属的教堂。所以它是一个中古以来长久延续宗教传统的一个教堂的形式。然而圣保罗教堂是一个非常特别而独一的教堂，它跟修道院没有关系。嗯，它是单独的一个教堂，而且它是英国国教的所在地，也是英国主教他自己的教堂。所以在名称上面，圣保罗教堂我们称为 Cathedral， 称为主教座堂。那在罗马很多教堂它的名称叫做 Basilica， 那叫做大教堂。大教堂跟主教座堂是有一个位阶的差别。在英国来说，最高的教堂就是圣保罗教堂。哦，所以它是英国国教，算是这个位阶最高的一个这个教堂哦。那我们就刚提到了这个建筑师了，那他有没有什么样的特殊的这个背景，还有他的小故事是什么呢？其实这个教堂的设计者是一个非常传奇的人物。哦，他是一个大学教授。嗯，他好像也是天文学家。天文学家，数学非常的好。嗯，他对建筑的兴趣是一个很偶然的。嗯，然后有机会跨入英国皇家对于一些建筑发展的一些咨询工作。嗯，那有趣的是1666年伦敦大火。等伦敦大火之后，他受到一个任命，主持了整个伦敦区域计划的重建工作。那伦敦因为被烧掉将近2/3的面积，所以对于伦敦区域的整建中间各个教堂的修建，他承担了很大责任，其中最重大的就是圣保罗教堂的整建工作。而且他是这个英国国教的一个所在地，所以没有建好的话，好像也是责任很重，就对。所以他好像也是花了大概有45年来这个完成哦。对，这个教堂是欧洲历史上很少有这么长时间去做的，当然比它长的还有，对对，西班牙那个什么，西班牙有很多很多老教堂，对对，最久的大概是罗马梵蒂冈的圣彼得教堂，前后花了221年才完成。那这个教堂前后花了35年。嗯，也就是说整个从设计定稿到最后完成，从1675年一直到1710年才完成。所以这个建筑师 Crystal Rain 也有机有幸在他最后90岁的时候看这个教堂完成。这在欧洲历史上面非常少例子，一个建筑师有机会看到自己所设计的教堂完成。更珍贵的是他最后就埋葬在这个教堂地下室。哦，所以这个教堂确实是有它的这个历史的一个定位哈。那如果说像是我们这个听众朋友来到这边的话，因为它是属于这个巴洛克风格的一个建筑嘛，是不是也跟我们稍微简单介绍一下巴洛克风格大概是什么样的风格呢？在建筑上。好，其实巴洛克风格来说的话，在欧洲比较清楚表现的是意大利，在17世纪，
它的特色是针对于过去在它之前的文艺复兴建筑风格做一个相对的对比。嗯，文艺复兴风格非常的严谨。嗯，它恪守所有对于古希腊、古罗马对于美学诉求的一个表现性。嗯，然而巴洛克是希望打破过去的一个束缚，嗯，而表现建筑物本身的丰富、动感、有趣和新奇。嗯，因此巴洛克建筑很喜欢在色彩上面、形式上面，然后对比上面做很多的变化。嗯，因此在意大利，来自于罗马，来自于后来的巴黎，来自于后来的维也纳，都有很多巴洛克建筑、巴洛克艺术的表现。所以巴洛克它事实上就是用比较华丽夸张然后强烈的色彩去打破一些原来的那些限制，就是强调的是比较有特色的这样子，丰富丰富的变化性。哦，那讲明确一点，我们常常说它具有强烈的舞台效应，也希望所有的人在那个空间里面都有舞台上面被看和看人家的那个效果。嗯，那像是巴洛克风格它在建筑物的那个呈现上面有哪一些可以马上就是知道说我们一看就知道它是巴洛克风格呢？第一就是它在建筑外形上面喜欢用曲线，曲线嗯，在室内也喜欢用曲线。嗯，然后它的柱列啊，柱子之间的排列不是那么规矩。嗯，啊，不是那么固定的距离，是是，对，然后它们之间会有一个序列，会有一个韵律的变化性出现，韵律的变化性，然后让你觉得空间在变动。嗯，啊，光影在变动，嗯，线条在变动，量体在变动，嗯，因此看巴洛克建筑基本上是一个愉悦是快乐的。对对对，所以我们再回到这个圣保罗大教堂，哦，它就是一个这个巴洛克风格的一个建筑嘛，所以您是不是也帮我们详细来介绍一下，如果当我们去到这个圣保罗大教堂有哪一些我们要去看的部分？其实真的我们要谈到英国建筑史发展中间的时候，嗯，圣保罗教堂的建筑风格是一个集大成式的，啊，嗯，集大成式，也就是说它融合了过去英国的传统，嗯，以及欧洲最新的一个潮流，以及英国想发展出来国家教堂的一个形式。嗯，所以基本上融合了过去在中古世纪以来英国发展出来的哥德式建筑。嗯，因此圣保罗教堂的正立面上面有两个强烈的双塔。对对，这个双塔在英国来说并不多见，嗯，啊，除了西敏寺之外，这之外其他在英国的话只有几个大城市的大教堂里面有过。嗯，哼哼哼哼，那这个双塔代表了哥德式建筑风格的表现。嗯，哼哼，另外一个是圆顶。嗯，圆顶是意大利文艺复兴风格的一个重点。嗯，对，从圣彼得教堂在很多教堂都出现了。嗯，因此在当初英国国教成立之后，他也希望借着把梵蒂冈一些宗教建筑的形象保留延续下来，使英国国教本身在大众的心目中间，在精神上面承继了一些梵蒂冈所谓的天主教教堂、天主教建筑的一些特色。嗯，您刚刚提到了这个双塔还有圆顶，另外呢就是有哥德式的还有文艺复兴时期的，然后另外就是巴洛克，是不是？它的巴洛克主要在室内比较多。室内，哦，它在室外来说它的正立面，正面，正立面，它正面上面基本上是一个古典形式的重现。嗯，所以古典形式呢就是把古希腊、古罗马当时所表现出来的一个庙宇的立面，嗯，哼哼哼，把这个庙宇的立面表现在教堂上面，这是十六世纪的时候一个很重要的新的发展方向。嗯，因此伦爵士在他的建筑表现上面用了这样一个机会，把这个方式表现在正立面上。因此在圣保罗教堂的正面，嗯，基本上有两层，两个楼，两个层面。嗯，那上面那个层面有非常清楚的庙宇的形象。嗯，而在庙宇形象表现中间，他用了一个当时在欧洲很少用的表现，就是双柱子。双柱子就是一排一排，两个两个柱子相对，那这是一个非常新的表现方式，在巴黎很重视，意大利比较少。他用了这样一个形式以后，把整个圣保罗教堂的立面做得非常有趣而新奇。嗯哼哼，所以就是我们这个雷恩爵士哦，他其实事实上我们刚刚有提到说是巴洛克风格，但是事实上他是有传承了一些比较传统的文艺复兴时期的，也有融合了像是这个哥德式的风格，因此所以在这个建筑物本身它的风格算是蛮多样化的。那他在这个最主要它很有名的部分就是在这个穹顶的部分，哦，是不是也请我们教授来帮我们介绍一下它这个穹顶的部分？好，我来说明一下。嗯，这个圣保罗教堂的穹顶，这就是它最高的圆顶。嗯，是蛮特别的。嗯，它的直径有34公尺，34公尺宽，嗯，啊，相当高的一个，全部距地面一共是110公尺高。对对对对，这样一个高的圆顶来说的话，
他为了表现就是一个外在的形象、嗯、那他的真正的意图来说他是一个内外两层的圆顶、嗯啊、两层圆顶，那两层内外两层圆顶在欧洲来说不算少、嗯、在圣彼得教堂很多教堂都是内外两层的，他表现出来从外观上面看的圆跟从内部仰望的圆顶实际上是不同的，是中间有那个吗、啊、有一个空隙空，有一个空隙，这 空隙也是一些结构的部分、嗯、那因为有这两层的机会，所以是伦爵士就特刻意的把外层的那一个圆顶拉得很高，嗯，这拉得很高的效果也就能够使一般的游客或者是居民能够从圣保罗的正面、嗯、广场上面就看到这样一个圆顶，嗯哼哼，如果从很远的地方也就可以看得到了，如果不是拉得那么高的话、嗯、基本上不容易看到圆顶哦，所以它的企图来，所以整个的建筑形成呢它是一个拉丁十字，嗯，所以拉丁十字就是一个十字形的话长跟短边不是一样的、啊、那它是一个拉丁十字，那这个拉丁十字来说它对圆顶是一个挑战，嗯，那同样是一个拉丁十字在罗马的圣彼得教大部分都是用在哪边比较多呢，都是用在教堂上面比较多，教堂、啊、对对，今天我们能知道很多古典的哥德式建筑了，古典的文艺复兴建筑都是拉丁十字的，嗯，拉丁十字对于教堂的圆顶是一个挑战，哦，为什么、啊、为什么，因为从正面有时候看不到圆顶，嗯、啊、因此在圣保罗教堂他刻意把圆顶拉高使人们在正面的广场上面能够看到圆顶、哦、这是他一个优点，嗯，这也造成了一个小小的缺点，因为从侧边看的话会觉得说它的圆顶相当的高、oh. 相当的高，所以从它的侧面没有正面好看、oh. 所以我们如果到那边就是说听众朋友有兴趣的话有机会到伦敦的话在看圣保罗大教堂的时候呢就可以注意一下在正面看的角度会比在侧面的还要好看就对了，那还有很多就游客也会去登那个顶、啊、这是一定要去看的吧，如果有机会当然我很希望登顶，因为在伦敦要登顶不容易啊、嗯、因为你登顶以后你可以从圣保罗教堂看到整个伦敦的一个市景、嗯、那当然天气好的时候看得相当的漂亮、嗯、那但是说如果听众有机会到罗马梵蒂冈的那个圣彼得教堂圆顶的话两个登顶完全不一样的风格、哦嗯、圣保罗的顶比较它顶上到了顶层的时候它旁边的栏杆比较高、嗯、比较高、嗯、所以从栏杆往下面看伦敦市景的时候没有像在圣彼得教堂看得那么漂亮、嗯、哼哼哼但是它的规模比较大、嗯、可以走的地方比较多、嗯、这是它看的一个优点、嗯、好的，那在这个节目最后我们还是要请我们的那个教授来跟我们讲一下哦，因为英国的这个圣保罗大教堂呢它事实上也是一个著名的观光景点，不过呢刚刚跟这个教授在闲聊的时候呢他有提到说它其实在建筑上面的特色方面您是不是也给他一个这个历史的一个定位呢，在这个教堂的建筑表现来说的话它是一个相当特别的、嗯、它融合了好几个风格的表现、嗯、那这种风格的表现在英国其他的宗教建筑里面不容易出现、嗯、哼哼，第一是规模没有它大、嗯啊、第二是在宗教地位上没有它高、嗯、哼哼，因此要想表现像圣保罗教堂一样的建筑风格相当不容易、嗯、那一般的观光客去圣保罗教堂大概都是就会去英国的历史上的关系，因为圣保罗教堂里面埋葬了两个英国非常重要的人物、嗯、一个就是纳尔逊、嗯啊、一个纳尔逊，那他是英国海军的一个军神、啊嗯、在英国的历史上面来说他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人物、嗯、因此对英国人来说的话圣保罗教堂地下室瞻仰他的坟墓变成一个非常重要的历史刻是是、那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事情，所以对英国人来说甚至欧洲历史来说的话纳尔逊本身是一个传奇人物、嗯、哼哼，因为他的特拉法耶海战阻挡了拿破仑，从拿破仑和就法国和西班牙的海上舰队进入地中海、嗯、也就改变了整个拿破仑希望能够 统一欧洲大陆的这样一个梦想，嗯嗯，所以就是在圣保罗大教堂您说的就是说它其实也是有一些历史上的一个定位的意义，就包括了像是我们刚刚提到那个海军的这个将军啊他的这个坟墓，还有呢像是我们的建筑师哦他也是埋藏在这边嘛，所以因此对于很多这个游客来讲去到那边也是要去这个地方来稍微看一下啦哦。对，在我们建筑来说的话一个建筑师他一辈子如果盖过一个教堂他最高的荣誉是死后葬在他所建的教堂里面，真的真的，而且他是在这个生前就看到他自己的一个设计然后完成的一个成品哦，所以对他来讲也是相当的有意义了哦。
好，那最后有没有要再提醒我们听众朋友的部分呢？大家如果到了伦敦，当然去圣保罗教堂走一走。嗯，那圣保罗教堂不止本身教堂可以看，周边的景点可以看。嗯，因此从周边的巷道里面，嗯，观看圣保罗教堂，可以知道这个教堂跟伦敦整个市井的一个关系。嗯哼哼，而且好像在那个什么伦敦塔桥那边看过来的风景也都是更不一样的。不一样，它的夜景很漂亮。对对对对，夜景非常的漂亮哦。好，那今天呢，我们在这节目当中呢，就跟大家浅谈到了这个英国的非常有名的圣保罗大教堂。那为大家请到就是这个东海大学建筑系的陈格里陈教授，也谢谢我们陈教授，因为其实陈教授他这个饱读诗书哦，他有很多东西可以跟大家来分享。但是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们今天就聊到这边，谢谢我们陈教授，谢谢，也感谢你的收听。那待会呢，还有旅游相关的资讯，也请您持续锁定。